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丽慧，我又回来啦。在这非常时期，彤彤给我介绍了一款 Wellness 的 TMK 马来西亚国宝虎乳汁，也叫做老虎奶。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因为这个是马来西亚热带雨林里面独有的珍贵药用菌类。它被证实有几种功效，比如说可以帮助过敏，减少身体对过敏源的过度反应，也帮助改善呼吸道过敏，比如说鼻子敏感啊、咳嗽。而虎乳汁里面的多糖体也是非常好的免疫调节物质，可以让身体产生先天的免疫细胞，来加强身体对抗疾病的防御力。这个虎乳汁撕开就能直接喝，不需要冲泡。而且它一包含有高达625mg 的虎乳汁，里面还有甘草，50mg 的维他命 C 酸甘成分，喝起来酸酸甜甜，大人小孩都很喜欢。在这非常时期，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如果你有以上问题，可以联系彤彤购买哦。